01这个 VBA 哈，所以第一个啊，请各位找一下你的专案名称，不要哦找错了，去到别人家去了。那你如果放错位置，将来你的 VBA 程式就不见了。第一个在这里哦，找到位置。第二的话呢，那我们可以拿刚刚的这个 sub 来做修改。这个 sub 里面的话有哪一些哈？其实这个 public 其实可以拿掉 ，OK， 把它再少一点啊 ，sub。那名称的话，也许叫什么苗栗，反正就这个名称好了，好，然后把这个名称改一下，叫做苗栗和宜兰的总人数。那接下来的话，范围 for i 等于2到10，所以这边的话改一下10。那再来的话就是什么？哎，刚好开头，哎，也是 left， 所以呢这个地方不用改，也在 A 栏，对哈，等于什么呢？等于苗栗，所以这边的话，第一个我们就先解决苗栗。那刚刚的话呢，在那个sumif 里面呢，它不支援那个或的叙述啊，比如苗栗或宜兰，可是在 VBA 有支援。那只是 VBA 怎么写啊？哎，前面有没有写过类似的吧？就是像那个表单里面那个房贷有没有或嘛？哈，或怎么写 ？or。然后呢，再来记得哦，把前面 if 后面这一行怎么样，复制到这边来，复制到 then 的前面，然后把这边改成什么？改成宜兰就好了，哦，宜兰。所以这边的话呢，把它改一个宜兰。好，这样的话呢，哎，还把这个改一下，把累加的栏是 B 栏嘛，哈，职工人数，所以把 C 改成 B。然后呢，把结果丢到 D2， 所以这边把它改 D2， OK， 好，这样子的话，程式就大功告成了。那可能会比较有问题，应该这个 over 有没有？然后 that 宜兰对不对哈？啊，就会有同学说，老师这个地方跟这个地方长得很像啊，那可不可以直接干脆把这个写在？哎，就有同学就想说，老师是不是可以写成这样子？哎，这个的等于苗栗或者是宜兰，哎，看起来是蛮合乎逻辑的。当然我也希望是可以，但是就是不可以。OK， 为什么？因为规则不是我定的。如果规则是我定的话，那也许我就可以。OK， 但是因为这个是背后程式有个程式的逻辑啦。程式它有个规则规范，那你就是要去学习就那个规范，哦啊不行就是不行，所以哈、哦、只好这样哦，特别就只能写这样子 ，OK 哈、哦，你当然你们的问题，当然有时候也不能说不对啦，只是说有些时候我们还是要遵循别人给我们的这相关规范，那你只要照规范去写程式，那程式既然就不会错了，不会错你就 run 得很顺畅的，好，也就是将来啦，当然最好是可以直觉，你想要写什么就可以写什么，然后写完之后你要的结果报表，你的要的结果啊图表视觉化的东西马上就可以出现的话，那大概就是这样 ，OK 好，所以最后我们来 run 一下，这边把这个删掉一下，最后的话跑跑看好了，基本上这个应该也没什么太特别的哈，最关键就是多一个或的叙述。啊，这个部分是sumif 里面没有的，哎， 42一模一样 ，OK 哈、哦，所以基本上就多这个叙述而已，其他好像差不多 ，OK 哈、哦，好，那011这个做完之后的话，再来就请各位看那个009的话哈、哦，就更困难了，怎么说呢？因为我要把这个工资里面哦，这个排名在前三个跟后三个帮我怎么样帮我累加起来，所以这边可能、哦、需要，当然第一个你想说哦，老师我知道我可以怎么，我可以用资料里面的排序，然后排序可以大到小小到大，对哈、哦、然后我再自动再把这边累加起来放这边，这边加起来放这边，这不过我们不是要你土法炼钢，我是要你怎么去不要排序的状态，那想想看，哎，所以你特别需要，你可能要分阶段，第一阶段呢，就是先找到什么呢？
前三名，哎，什么是前三名？其实应该是找到第三名就可以了，只要大于等于，哦，第三名的，那再来找倒数第三的，嗯，怎么找前三？怎么找倒数第三 ？OK 哈、哦，那找到之后的话呢，再做逻辑判断，再帮他累加强，那结果就出来了。哎，那要怎么做啊？这部分也许各位想想看，那画面先。 切换给各位一下，好，来试一下哈。那刚刚是011哦，再来是009。